不对倒去，阮就是无意外可怜的女儿，自细汉就来离开爸母的身边，虽然无人替阮安排将来代志，阮想要来去倒市做着女工度日子，也通来安慰自己心内的虚伪。请借问路边的卖粉阿姊啊，人在讲对面彼间工厂是毋是？大哥是卖佣人，阮想要来去。我看你犹原毋是幸福的女儿，虽然无人替人安排将来代志，在世间总是着爱自己打拼才合理。青春是毋通耽误人生的真义。请借问门头的办公阿伯啊，人在讲一间工厂有卖菜佣人，阮虽然也少年，拢知半项。当今我低头倾诉，伊我无希望，卡输借钱也袂忍耐三顿五顿，为将来为着幸福，甘愿受苦来活动，有一日总会得到心情的轻松。